近日，世界诸多国家先后宣布能源危机爆发，大批工人失业下岗，居民的日常生活也因为缺乏能源而受到严重的影响。就在今天上午，大批失业工人以及呼吁恢复正常生活的市民走上街头，希望政府出台办法解决这次能源危机。对此，政府部门今天下午也做出了积极的回应，立即召开新闻发布会。政府发言人表示，他们已经找到了有效的解决办法，一种新的能够生产石油的机器已经在批量的生产当中。自从机器狗大规模生产以来，虽然工业生产已经恢复，但是它带来的负面影响也造成了市民的恐慌。空气质量的下降，接连几天的酸雨，以及大量被破坏的建筑和设施，使得市民昨天再次在工厂门前集会抗议。政府发言人再次召开紧急的新闻发布会，称已经开始回收大量的机器狗进行改造，政府将拨出65亿元改造机器，并对环境进行综合治理。